现代人的生活忙碌离不开点个外卖解决三餐，但部分送餐员因为不满大马 Grab 公司降低送餐费以及调整奖金框架后，相互号召明天在全国范围内发起抵制行动。外送员团结之友也促请政府尽快拟定相关法案，保障送餐员的权利。根据 Grab 公司的新条例，16号起将降低基本送餐费，但会提高在高峰时段的送餐、远距离取餐和延长取餐等待时间的奖励。不过这引起了送餐员不满，甚至号召明天发起大罢工行动。在送餐员情绪高涨下，外送员团结之友也表示，政府必须成立零工经济委员会，关注相关领域发展，保障这群自由业者，特别是电召外送员的权益。协会顾问黄义敏接受本台访问时也指出，送餐员决定罢工，可见问题已经浮现，需要尽快解决。Saya berharap setinggi-tingginya pihak kerajaan akan mengambil tindakan cepat untuk menangani isu ini. Isu yang kita lihat hari ini adalah satu justifikasi kepada perlunya satu pengubalan undang-undang.Dan garis panduan untuk memastikan keharmonian dan kesejahteraan para penunggang dan kita menoktakan isu ini pada hari ini. 此外，他也呼吁 GrabFood 恢复合理的送餐费用制度，取代突然被大幅度降低的现有制度。他认为，有关公司仓促落实新的收费制度，没有事先与送餐员进行深入的讨论，更不尊重当时与首相纳杜斯里安华商讨后的决定。去年八月份，安华曾经召见24家电召车送餐与包裹服务公司，在通讯部、人力资源部的见证下，当时这些公司承诺将会提高外送员工资标准和计算透明度，并仔细研究和完善外送员针对工资计算的意见。另外，大马摩托电召车送餐和包裹服务送餐员协会本汉达尔则表明不会参与这次的抵制活动。马新社电视采访报道。